Hello，老师，我们来玩一点忍者大赛，不是忍者闪击赛啊！闪击赛就是好像是几连胜几连胜对吧？反正第一把挂了啊！哎呀，我怎么选五艾罗？我应该选择那个叫什么阿斯玛。哎，我没钱了，没钱只能选西冷。西人就楚田比较强一点，然后这里面的话，蜜卷我感觉闪还是不错的啊。然后他可能会选水龙卷、鬼灯笼，对吧？是我肯定选水龙卷跟鬼灯笼的。对面这都傻了，到他选他居然没有选，哎，果然有点傻。那我就选好了。他选了什么？地走、土遁、土流枪、水冲波、雷遁。哎，我爱罗。我爱罗到后期好像不怎么强。哎嘿，小样，跟我耍心眼，最后一秒就放了一个人啊。真不是条汉子啊，还起名是汉子，有本事就直接单打是吧？不换位置的打。战斗开始。让你放，哇！来呀，哇！来爆一个，哎呀！哎呀，我操！在模拟器上面玩有点不适应。方向不好控制啊，电脑上面玩腻啊，爆一个，哎呦，老了，你在那，来喽，哎。哎，错了。哎呀，方向搞错了！操蛋，最后几秒还给他发了这么多血！哎，没办法，不适应啊！不太不适应，找借口！刚才一下子就搞错方向。哎呀！糟糕，好危险啊！我操，这么远都能电得到我，开玩笑啊！这什么玩意儿没爆到？不行啊！手感打不上去，还要手机啊，要不然没有摸感，没有那种触摸的感觉。战斗开始，来吧，小样。来咬我！よし。就是这么跟着硬干，我操！好尴尬啊，这样子打。来吧。被我老太太夹着打。角度都解决了，来咬我！我操，这都能打得到我，算你溜！来动我，你们动得了我？
来来来，这里变一个，来，漂不漂亮？看好这样的下去就没血了。血量不多，还有最后一个啊，不知道楚天能不能虐掉他。这家伙刚才是有，哎，没事，我有北灯笼，来一个，来呀、啊，你有土流枪，我知道啊。来了。死了吧！六六六，一个一攻，漂亮！今天就玩到这吧。